我们现在已经回到这个营地了，又回到我们的大本营了。那是萌萌的车呀，那停上面了，我的车也停上面了，下面空间小，老爸的车停这里。哎，昨天来的杂草很高的，我们都清理了一下，刚刚老爸又拿那个除草机除了一下，割草机还要继续整理啊，还是有点乱。然后昨天这个水管啊也冻裂了，还有被老鼠咬坏的，看到没？啥老鼠？啊，松鼠啊！啊，后来这水管冲接了，我老爸就接了走地了，看到没？哎，走地直接接到那里，水管就放那里了。松鼠这么淘气吗？你就在这顶儿，它都给你割了。我这接好几个。它那板栗，你看不熟它不吃，等它熟了就熟了，好的都被挑走了。妈，它这个树咋还树丫咋还断了？这是雷劈的呀，还是压的呀？断了个树丫。树丫它是糟了嘞。那你新树哪能糟了呢？那咋不糟了？那你看那边那新树那不都糟了吗？枯死了哈。这是一个板栗树，过两天就可以吃板栗了。这棵树长得也很大哎，原来没这么大呀。这棵树是花椒树，哇，这花椒味道真浓，鲜花椒的味道。哎呀妈，我这锅都烂完了呀！呵，上锈了。它都没在底下咬，都上顶上，都在顶上咬。这个是纯下雨浇烂的啊，这玩意儿这么不肯烂吗？你看，我去，那不是下雨浇烂的，完了都不能用。那不是下雨浇的，嗯，是你烧完了，它就产生那种，就变铁了哈。啥呀？变铁？它自来就是铁。这底下买两个，买轱辘，弯脖坏没坏？弯脖没坏吧？完也完了，都完了，妈，一桶漏了。对，啥到你手不漏啊？都完了，这个弯脖也买，这锅应该没事吧？这个应该没事哈。嗯，那个没事。买个弯脖，然后继续。从这顶上，它都给你咬漏了，是吧？不该走上面，这回走下面就好了。这老师傅半天时间，水管接好。然后我们上面老师还给接了个水管，藏哪了？我看看，藏哪了？你都没买回来，我接着。到头的到那儿呗，是吧？到那会儿，到那个什么雪兰的关死。啊，可以。等在那个把井整好了。可以。再接个一米多就行。没到。妈，这个花椒树可以用了，一般吃花椒。嗯。这个现揪现吃就来得及。是啊，而且是鲜花椒的味道，你别弄干了，弄干了就没意思了。一年皮一年大多啊，对，这地儿挺好。它这个树不是板栗树哈？这个不是板栗是啥？是吗？没看接板栗啊，在上面。哎呀，你这得接板栗叫板栗树，那对呀，不接板栗哪叫？下面竹林又长了好多竹子啊，隔壁的竹林长得也旺盛。那我们这个小院儿，来年种地了。嗯，来年这片地全种出来。不是，竹林竹子又被砍了，你发现了没，师傅？不砍呢，来年都砍完了。砍了，谁家能有用就砍走了哈。哎，然后最有意思的是，这个鱼池啊，水都黑黑的了。然后老爸把这个黑水啊抽出去，又换了清水。结果换完清水，发现竟然这里还有几条鱼在活着。我们这十几块钱的塑料布做的鱼池，哎，那鱼嘞？吃了？那你不想看着它，它不就没了？嘿，跑哪去了？嗯，在里头呢。啊，那儿呢？哇，这条大鱼，两条啊，三条，还有条小的，我记得。四条哈，可行。还有个老头呢，这两天没抓着，抓着接着放里养。抓不着了，这个河里没鱼。少了就是。妈，这个咋整的？这竹子怎么这还裂了？长裂了都哈，都长烂了。这竹子，再一棵枣树，哇，上面还一棵枣，这棵枣树结的是不咋地啊。那有一棵，这哎，这有两棵吗？所以现在疫情期间呢，我们也不在外面玩了，回来了，然后把我们这个有山有水的小院弄一下，有竹林，就在我们这小院里稳稳当当的玩一段时间了。哎，应该在那儿，我买了一个木台子，到时候放在那个位置，网上买的。到了组装一下，
这地方蚊子多呀，那草得打打驱驱蚊。这是个啥树来着？桃树，现在也没有了。梨树呢？梨树也不结梨了。这里长得草长莺飞呀。看看没有野菜吃，挖点野菜。哦，这条河也涨水了。这个样子，看能不能过去了，前面。完了，我上去对岸玩呢，过不去了。妈，这水涨的，你看多吓人！这是个本来是条路，是条桥。啊，这个桥现在已经被水淹了，过不去了。走了，每天在这个小路上散个步也不错。回来要减肥了，最大的任务就是减肥。减肥好了再出去玩，出去吃。